湾的，越南的，取货，拿联盟证件。突然被拦下，追问是哪国人，司机神色自若回答：台湾人呢、啊？但转起队不放弃，继续问：工证拿多久了？啊，三年，三年的。来自越南的男子自称取得台湾身份证已经三年，不过就是没带。但专勤队人员早就摸清他的底细，接着套话：爸爸，你老婆在的话，直接帮你找。好，小孩不要用了。我知道，除了老婆看小孩，有没有别人？爸爸妈妈谁？帮可以帮你看身份证的。等一下，等一下。男子强调自己有老婆小孩，已经落地生根，是到地台湾人，但怎么样就是无法证明。我们要确认你的身份呢、啊。好多久了？自己讲好不好？专勤队人员要他自己坦诚，没带身份证，至少背得出身份证字号吧？果然一秒就露馅。捡到三名移工，一口说出 D222 开头，那当场也被本队人员立即识破，因为二开头在我的身份证是代表女性。来自越南的男子背出身份证字号 D22 开头，但二代表女性，就这样被戳破谎言。包含车上其他失联越南移工，总共七人带回收容。在今年三月，以女友的名义开启工程行，自己担任司机，四处招揽越南籍同乡失联移工。原来他已经失联七年，四处招揽投乡的失联移工，承揽工地工程，他自己当司机载工人，还跟取得台湾身份证的越南裔女友生了小孩。没想到一逃跑就是七年，还是被警方跟专勤队锁定，这下得跟妻小分离，等待遣送回去越南。记者赖冠章台南报道。